最近新家装修啊，最让我头疼的就是甲醛问题。做设计差不多10年，见过很多入住新家之后脱发流鼻血的业主，我真的不想让我的父母和小孩受罪。有一个我自己除甲醛的经验分享给你。先说市面上所有人一次性除甲醛的产品啊，都是在吹牛逼。能让甲醛快速挥发的条件，最好是需要室内温度在19°C往上。如果房子正好是夏天装完就很好，开窗通风3个月就行。但这种除甲醛的方式啊，完全看天气，比较被动。又不巧，我家是冬天装完，达不到温度条件，只能主动出击。买的这款舒乐士 B01空气净化器回家，这个机器甲醛去除率能达到99.99%，甲苯的去除率能达到97%，TVOC 去除率能达到98%。舒乐士这款机器可以将甲醛分解成2氧化碳和水，注意啊，是分解，不是吸附。普通的空气净化器只能做到吸附，没有办法分解，容易造成2次污染。买净化器主要就是看2个指标 ，CADR 值和 CCM 值。CADR 值越高啊，净化的效率就越快 ；CCM 值越高啊，累积的净化量就越多。机器是立式结构双风机循环风道设计，滤网是复合式紫金材料催化分解，面积更大。我在网上对比了8款100元级、1000元级和5000左右的机器，1000左右的要不就是 CADR 值和 CCM 值太低，净化效率慢，滤网不耐用；要不就是不适合80平方以上的房子，这根本就达不到要求。100元级的就更不要说了，简单的活性炭吸附很容易就发酸。后面锁定在3000至5000的机器，综合了品牌、空气净化的性能以及滤网的寿命和价格，选择了这款舒乐士 B01。舒乐士在净化器领域有27年的研究，4000多能抵得上某品牌2台5K 净化器的效果。不得不说，现在市场下行，大品牌也开始卷性价比了。从净化效率、双高 CADR 值和 CCM 值，有各种权威的认证，有母婴级、消字号、医护级、过敏原认证都能满足。更不要说空气中的粉尘颗粒物了，细菌消杀都能达到99.99%。客观一点，抛开功能不说，在使用的感受上，机器能够直接显示家里面的温度、湿度、颗粒物，还能实时监控家里面的甲醛值，就能非常直观的看到空气处理的效果，还能在手机 app 上直接操作。点个赞，推荐给你，双11啊，非常值得入手。